那前面啊，佛陀跟这个萨遮尼犍子说，你之前都说五蕴是我啊，那么现在啊，那么他给他举一个譬喻，如果是我就像国王一样，他可以做主，那么如果受受想行识是我，那么他能够自己做主吗？啊，那萨遮尼犍子说不行。好，那么很明显的五蕴不是我，因为我是可以自己做主的。那么我们现今看到的，我们对身心很多东西是做不了主的。那么最明显的一个就是，你对于自己的老病死，你做不了主啊，你不能让他不老不病不死啊，令如是不令如是啊。那这个跟如果可以做主，那就像国王在他的国土里面啊，那么他可以做主的。这个人，这个我所，我的人民啊，有功的我可以赏他，有过的我可以惩罚他，我可以做主。那现在你色是我，受想行识是我，你可以在我所里面做得了主吗？啊，不行啊！啊，所以你前后相违。讲这个啊，从逻辑上，从观念上啊，先让他知道他的错在哪里啊。这个萨遮尼犍子这部经哈、哦，那么你看《阿含经》里面很少这么多的啊，那么他非常的多。他你看他几页呢？哦，从200啊，你看他这么多，很少看到这么多《阿含经》里面。非常少有这么多字的，为什么？因为它是要背的，你越多越不容易背啊。而且它不是背一部它变，那萨遮尼犍子经在佛法里面算是大家都知道的，而且它有单行本啊，单行本，而且你看有部啊，这个杂含是说一句有部的嘛，它把它放在五蕴颂里面的最后一经，你看哦。在过去就六路处送了、哦、没有了啊，有没有啊？那第一部经是讲什么？无常、无空、无我嘛。他把它放在最后一部经啊。那么通常我们第一跟最后都会比较记得，那这个是最多的啊。好，那这部经在算是在阿含经里面，那么算是流通很广，那么南传北传啊，各个部派都有流传这个故事，但是它的那个内容可能有一些小差异。啊，好，那我们再来看啊，就是这部经相当受到重视了 啊跟外道辩论这部经。好，那接着看，那么他在问他啊，他说某种句式，我现在问你，色是常还是无常？就是身体了啊，就五蕴嘛，我们从五蕴来看，色受想行识。那么洪总啊，那我现在问你，我们的身体是常还是无常？就是它会有变化吗？还是它是不会有变化的？啊，就简单啊，身体会不会有变化？啊，那么如果问你，你要怎么回答？当然会啊，啊，从小到大没有不变化的无常。为什么？啊，小时候的你，那么长大后的你，以前的你，现在的你，都不太一样啊。那么从身形啊，那么有些东西是不变的，有些东西是会变的，比如说你的性别啊，它是不会变的，你的父母是不会变的，但是你的身体啊，它是会变的啊，这个从小到大啊，然后这个心也是会变的啊，都不断在变。好，所以啊，他说这个是常还是无常，是会变化还是不会变化啊，当然会变化，就是是无常。好，他又问他，那如果是无常，那么如果会变化，那么是不是又都会对我们造成痛苦苦恼？变化有时候不会苦，有时候会苦啊，就是说身体上的变化有时候苦有时候不苦，小时候都希望快快长大啊，那么长大了，从小到大，小时候希望快长大，那个时候变化是不苦的，但是长大后会变老，那个时候就苦了啊，就变成这样了。但是如果从无常故苦的这个角度来看，就是、说变化一定会导致苦，那个是从最终的结果，因为改变并不一定会造成痛苦，有钱变没钱
这个是痛苦。没有钱变有钱，它也是无常啊。没有钱变有钱也是无常。那么它，但是它不会造成痛苦，会造成快乐。那么生病变健康，它也改变啊，也是无常啊。苦不苦？不苦啊。但是健康变生病啊，它就苦了。好，但是就算你生病变健康，它会一直健康吗？不会啊，它不会一直健康啊，所以它还是会在生病。所以最终是苦啊。那么有钱没有钱变成有钱不苦，但有钱会不会一直有钱？也不会啊，有可能就没钱啊，它还是最终会变到一无所有。就算你拥有全世界，最终你会变得一无所有啊，像亚历山大啊，年轻啊，三十几岁的样子就征服了全世界啊，那也不能讲全世界了，大部分的世界了啊，都被他征服了，他最后也一无所有啊。所以说从无常的究竟义来讲，所以他是苦苦坏苦行苦嘛，苦苦不是每一个人都苦苦啊，生病是苦，有的人健康啊不苦啊，啊，那无常是从有病到没病，从没病到有病，都叫做无常啊。但是不管你有病没有病，没病，有钱没钱，最终都是什么？五蕴都是老病死，最终的结果都是老病死。那你说三恶道苦，三善道不苦，那但是只要你还没，只要你还没正见真上，你有都有可能堕三恶道啊。那么一堕三恶道就苦了啊。那么三善道里面也不是不苦啊，苦多苦少而已。但是就算你升到非想非非想，就算你升到非想非非想，你终究还是要受苦。八万大劫都不受苦，八万大劫过后还是要受苦。所以这个叫做行苦嘛。苦苦是生病的苦，坏苦是健康变生病的苦啊。那么行苦是你终究会老病死啊，那么的这个苦啊。那所以从无常的究竟义来讲，苦苦坏苦行苦，从行苦来讲啊，行就是诸一切诸行无常的行啊。那么所以无常故苦，是从这个意义说的。好，那所以无常是不是会苦啊？那是的啊，从这个意义讲无常是苦啊。如果你说要辩论说无常也不会苦啊，我以前很穷，我以前穷的没饭吃，现在啊天天吃好的，无常啊，我怎么会苦？我不苦啊，不苦，对。但是如果现在有钱又变没钱了，你是不是有苦？那就算你到死之前，你在死之前你的财产都一直增加，但是一旦你死了，这些就并不是你的，你还是苦，越多你越苦。为什么？你难舍啊，难舍 啊。那就算啊你拥有这些，你也很怕别人来抢 啊。那你像政府，如果一个政府如果发生事情了、啊、那些有钱人是第一个遭殃的啊。真的，越有钱的越有权的，他是以前的皇帝也这样啊，现在的政府差不多也这样啊，就是国家觊觎他的财产，那么其他穷人也觊觎他的财产，那么强盗也觊觎他的财产啊，所以他基本上要有一些相对措施保护。那么从这里来讲啊，基本上就是说从他的究竟义来讲，无常其实是苦的。好，那又问无常苦者是变异王，他就是生灭无常改变的，他不断在啊生住异，不断改变，不断改变啊。那么变到最后一定是没有的，消失的啊，生住异灭。多闻圣弟子，如果这个色受想行识啊，你现在就回到五蕴色受身跟心都是无常的，身心不断在无常中，无常变化，无常变化。那么这个一个真正聪明的人啊，那么会在啊，就是佛法中有这个知见的正见的人，凝于中见我意我相在。那基本上见我就是见是我，身心是我啊。那么多闻圣弟子会不会在这个五蕴当中，色受想行识当中，五蕴见就是他只取这样啊，是我。他这里没有讲是，但是就是是我啊，我意我相在啊。我们说一般这是最常见的啊，是我意我相在。那相在啊，我在运中，运在我中
通常是讲这个。好，那么五蕴见，见五蕴，其实这个五蕴见是我，就是见五蕴是我一样啊，其实是一样啊，就见啊，他知见直取了解五蕴即是我啊，五蕴是我，五蕴即是我啊，即应我，离应我啊，相在我。好，就身心呐 啊身心。那么从身体从心上说都是这样。好，那么多闻的圣弟子会不会凝于会在五蕴中见是我意我相在吗？那个佛种就跟他说啊，不会的，取坦啊。那么受想行识啊也一样啊，就是不会在五蕴中见是我意我相在。那么佛又跟他讲啊，你好好想想清楚之后再说啊。啊，那又问这个佛种居士，若于色未离贪未离欲啊，假设你在这个身心上啊，色后面都是受想行识了啊，所以我们合着讲就好。假设你在五蕴中没有离贪离欲离念离爱离渴啊，这个就是啊我们贪爱的五种啊，有时候讲五种，有时候讲四种，有时候讲三种啊，那么有时候讲两种啊。那么欲贪爱念渴，这个是贪欲爱念渴啊。那有时候讲欲贪爱念渴，那么如果把它分成四种的话，其实就是啊欲贪或贪欲，然后爱念渴啊。那么这里是欲念，这里是贪欲念爱渴。那有时候讲欲贪爱念渴，有时候讲欲贪念爱渴啊。所以这个，所以它的这个翻译 啊翻译有一点不太一样，那我们就把它当成是一样的，但是其实这个爱有一点不一样啊。那像我们一般常说的爱其实就是三种，魔王的三个女儿，一般魔王三个女儿啊，就是爱的三个层次。但是像出药经就讲魔王有四个女儿啊，爱有四种层次，那这里有五种层次啊，就魔王又有五个女儿了啊。那其实它就是烦恼，烦恼的根本就是欲贪啊，其实就是欲贪啊。那其实就变成主要就是三种了。那三种我们说三种，基本上如果依类别来分的话，其实就是自体爱、境界爱跟什么后有爱，其实就是这样啊，大部分是这样的。那自体爱里面当然又有分爱念染着、欢喜赞叹染着坚固啊。那有时候就叫爱念染着坚固啊，就是这样，就你看久了你大概就知道哦，他的虽然不一样，但是他大概的说法是这样，那你就不会乱掉啊。现在要讲三种，又讲四种啊，又讲这样，又讲那样，其实他是从不同的角度上说。那因为翻译的问题，因为翻译人的要翻译给大家知道认知的问题啊，还有他本身的问题，还有这个本来文字的问题，然后翻译出来的问题，然后错综复杂，然后就造成我们有时候看他这里的是比较少的，就是贪欲念爱渴。贪欲念，有时候一般常念的就是欲贪爱念渴，一般是这样啊。但是因为它的前后文有时候是前面的智慧放到后面，后面的智慧放到前面啊，所以这个我们大概知道，你看久了大概就知道哦，这个不是问题了。好，那通常就是啊三种爱啊。那欲贪是一个，我们说佛法它强调两种，一个就是强调欲贪啊，那么一个就是强调知见观念。啊，就是从无明下手啊，或从欲贪下手。但是我爱我见一定会有我爱，我爱一定是因为我见而来啊。那我见基本上有所谓的两种，一个叫做分别我见，一个叫做俱生我见啊，或者叫做萨迦也见、补特伽罗我见啊。那这两种是从不同的角度说的。那么我见比欲贪容易断。分别我见比欲贪容易断啊，分别我见之无蕴无我，我们看起来会觉得我见知道无我比较难，调伏欲贪断欲贪好像比较容易，我们会有这样的错觉啦，好像要知道无我比较难啊，要调伏欲贪比较容易啊，还有色贪有色贪呢，对不对？断我见比较容易，分别我见，断我见正出果，出果恶果欲贪都还没调伏，三果才断欲贪啊。但是就如果我们自己这样想，好像调伏欲贪比较容易，要证得我见好像比较难，没有，证我见比较容易
啊，证无我比较容易了，不是证我见，证无我比较容易啊。那但是那个是分别我见，有意识分别的。那我们意识分别出来，基本上就是透过六根对六尘，然后对境界，然后反射，然后看到自己啊，有这样的，就是执着这个有我的这一部分。其实你就是心有力量，然后好好思维，好好思维，那么基本上还是比较容易断的。断了我见，还有欲贪哦。你说断我见还有欲贪，有。这个我见是指分别我见，意识分别来的啊。那么有很多人他也在禅定中，他也不生欲贪啊，离欲清净啊，但是他没有断哦，没有断，他没有断欲贪，他只是调伏欲贪而已啊啊。但是我见一定会生我爱，欲贪一定是从我见来的啊，因为他那个是身心的那种乐受嘛。啊，贪求、可爱、追求，追求那个乐受的。好，啊，我们再往底下看。他说啊，所以他就在讲无常故苦的意思了。啊，他说，假设你对于这个身心没有离开贪爱，贪爱没有调伏啊，那么当这个身心若变的时候，若变若异，就是它改变的时候，那么你会不会有忧悲恼苦？重点就在这里，叫做行苦了。苦苦坏苦行苦啊，就是因为变异，就是因为改变变化而产生痛苦啊。你满意现在的身心状态，现在的身心状态改变了，你就会产生痛苦啊。其实是这样，但是它一定会改变。从无常法则来看，没有不改变的，就算佛也一样，佛有32相80种好，到老的时候皮肤都皱了，那个32相我不晓得剩下几项啊，就是说佛有一个像是皮肤光滑像啊，皮肤光滑像。但是他老的时候，阿难在帮他按摩的时候，哎呀，佛陀啊，你的皮肤怎么皱成这个样子？他没有光滑像了啊，对不对？佛，所以佛老的时候，那些32相有一些是不见了的啊。然后我不晓得他的40齿是不是都还在了，哈，年纪大我不晓得，因为没有讲到佛的牙齿到底有没有掉，我不晓得啊。但是就算因为他身体可以变化的嘛，你仔细去看32相里面有一些是啊，他年轻啊，比如说皮肤很细滑，他老至少这个相没有了，对不对啊？那他就是说还有就是走路啊，那么他开始背痛，常常背痛啊。那所以阿难就会说，哎，我这个金刚不坏之体啊，没有金刚不坏，这个业报身，业报身本来就是无常啊。但是佛苦是生苦，生苦换心不苦换嘛，很多阿罗汉也这样啊，也没办法。所以我们就是要在身体受苦的时候，要借这个机会来观察苦故无我，那个比较深刻，真的苦无常无我。那你平常身体好好的时候观，哎呀，苦故无我观不起来，真的啦，都没有苦，那自己想象的啊。那真的，因为真的苦起来的时候，你不会讲无我。哎呀，你会讲，哎呀，我怎么这么苦啊？我苦有我了，对不对？啊，这个是很自然的。所以你要记得，当一开始生病的时候，你就开始要先观。在生病的时候，你还能观无我，我告诉你，你不用怕，真的。啊，那个力量会很强，会很深刻的。啊，那我们都没有，我们好好的时候，哎呀，苦啊，无我。等到苦的时候，你不讲无我了，你只讲，哎呀，我怎么这么苦啊？啊，那就加深了那个我了哦，啊，那所以有时候你看有些阿罗汉也是这样，我们之前读的那个叫什么经啊，一样啊，啊，他就生病嘛，像他形容他的病啊，什么四个人在拉啦什么样啊，讲到啊那个叫做什么忘记了，在前面而已啊，啊，然后他很多长老啊就去跟他说嘛，啊，在病中叫他观，啊，那我们不要看啊，现在那么所以。这个佛法里面基本上是无我观哦，通常就是我们容易执着我的地方啊。所以你看那个儒家孔子也这么讲啊，那个人道之心哦，什么时候发现你有仁爱之心，造次第一世，颠沛第一世啊，在最容易忘记的时候你还不会忘记，最容易忘记的时候你还不会忘记那个人啊。那么君子无忠实之间为人嘛，造次第一世，颠沛第一世啊，匆忙的时候你就容易忘记了嘛啊。那么困苦的时候
困境的时候，你只是想突破困境，不管用什么方法，你会不择手段去突破这个困境，因为你在受苦。这个时候，即使你想着突破困境，你也没有为师仁爱之心，就表示你真的是仁人君子。真的，在很匆忙的时候，逃难的时候，那么地震来的时候，什么来的时候，反正不管，急忙的时候，匆忙的时候，你还没有为师这个仁爱之心，就表示啊，你是个仁人君子。好，那从这个角度来说，在最困苦的时候，你还没有忘记无常故苦，苦故无我的心，就表示你是个多闻圣弟子。真的很简单的道理嘛，对不对？那我们不是平常没事的时候是多闻圣弟子然后一有事的时候就变成愚痴无闻凡夫了对，佛法都没有记得了，记不得了无闻这佛法没有记得了，其实就是这样而已所以你要常常就是要佛法要很深刻，在任何时候，特别是容易忘记的时候像我们很苦的时候就说，哎呀，我怎么会这么苦？为什么都是我在受苦那我已经忏悔了我已经修行了，我已经怎么样，为什么还不能离苦我为什么还不能离苦？我为什么一直在受苦？你之所以一直在受苦，就是你的我执我爱特别重你知道，从根本上这样去想真的不是我教你们这样想，我也常常这样想真的那就是要这样，你才会越来越深刻，越来越深刻那么其实当你开始有对法有这样的认知的时候，其实解脱是指日可待的，真的要有信心的基本上是这样。那如果没有，你常常都是，哎呀，你对我怎么样，我对你怎么样，我怎么样，我怎么样我见我爱，不断加强。就算你会把三藏十二部都背起来就算你持戒持得都很精严，我告诉你，你的结果还是轮回。为什么？因为轮回受苦是因为我见我爱为根本的那所以这个我们需要知道，就是说学习佛法，读诵经典，多闻熏习如理思维，然后法随法行，就是在你的生命当中它马上可以现起，一有境界它就现起，一有境界它就现起这个真的就是我们叫做如实修行这个叫做实修。实修不是关在山洞里面念佛诵经持戒那个不是真正的实修，就是你的佛法，我就讲过嘛，真正的实修就是你的佛法跟你的呼吸一样，跟你的血液流动一样，跟你的心脏跳动一样，哪一天你心脏不跳动你的佛法还继续，哪一天你的呼吸不呼吸了，你的佛法还继续，它也不会消失它也不会消失所以这个叫做五分法身嘛，这个叫做法身法身不灭法身常在法身常在，不需要等到，不需要等到你证阿罗汉的时候，在你还是凡夫的时候，你就让你的法跟你的身常在，跟你的身心常在要常要这样，那么最后才能够不退转，就一直在。那你一开始就必须让你所听闻的多闻熏习来的佛法跟你的身心生命常在，那我们不太可能一直都在，除了佛，那么即使出国二国三国都还有妄念的时候，都还有思念的时候，都还有不正知的时候但是我们也不用苛求因为本来烦恼就会这样嘛。所以你，但是你要知道，像儒家讲的，不于中食之间为人，一顿饭的时间你可以离，你可以妄念，但是你不要一妄就一年对不对？一妄就一个月一妄就一天不是，你能够忘记，但是就一顿饭的时间忘记马上就想回来那基本上你要常常保持这样那久了基本上你会有起烦恼，但因为佛法的力量强，烦恼不会 长久但是你的佛法长久，你的烦恼长久，你的佛法就不长久很简单因为你的心要不是念佛念法念身，就是念贪念嗔念痴嘛，要不是世间是出世间，要不是在世间嘛，对不对那通常就是这样而已但你常常告诉自己保持在这个阶段那久了之后，那你就会发现什么叫做法随法行就是你随着佛法你虽然没有看见你在拿念珠念佛，没有看见你在打坐
那没有看见你在清醒，但是你的心法轮常转，就是你其实就是在想着无常无我，在看着无常无我啊。那其实你就是打坐，有定了之后，你观什么？还是观这个啊？对不对？你清醒的时候想什么？还是想这个啊？要不然呢？是不是呀？但现在没看你清醒，没看你打坐啊，那没看你拿念珠，没看你礼拜佛，但是你心里面一直在想这个，这个才是真正的实修啊。那这个是真正的念佛，念佛之所以成佛，为什么？念念觉就是念佛啊。那我们当然没有办法这样，但没有办法二六十中啊，都念佛念法念神啊，但是至少不会隔很久啊。那你有这个观念，我告诉你，你修行就快，真的修行就快啊，因为你的障碍少，因为你念烦恼的时间长少，那么就算有也不会很长，也不会很重啊。那几次几次，那这个不是告诉你们不要念佛诵经拜佛，不是要，但是这个也是要让你的心经常跟法相应啊，其实这样，念佛拜佛念佛是恭敬佛，恭敬佛是为了见佛，见佛是为了闻法，闻法就是为了知道无常苦空无我，那不然呢？对不对？就是这样啊。那你现在已经念佛已经拜佛，但是你还是一样尊敬佛，更尊敬佛啊。那么就像舍利佛目犍连从佛王那边证阿罗汉之后，他非常的尊敬佛啊。为什么？因为佛的法可以利益很多人，那么利益谁不知道，但我是从佛法得到利益的，所以我尊敬佛尊敬法啊，我护持佛护持法啊，我供养佛我供养法啊，基本上是这样啊。然后包括神嘛，他自己本身也是好，所以像我们常常来这边上课啊，读经一样，这些经到底是啊，到底是从你的耳朵进去，然后去到哪里啊，然后要留在，还是他一直留在心里面啊？就好像你住在你家里一样，偶尔会出去，但是你终究会回家，大部分时间在家啊，一样。你的佛法偶尔会忘失啊，我也会 啊，但是因为你常常想起，所以他不会离家很远啊，也不会离家很久啊，要这样啊。好，我们再往底下看啊。那所以他这里讲啊，他说，那么假设啊，那你这个身心啊，那么变化的时候，那么你的爱啊，你对身心的染着啊，就是这里叫做啊贪欲念爱渴，那习惯像我的习惯啊，欲贪爱念渴或贪欲爱念渴，爱跟念啊，那基本上念爱啊，爱念渴。那么它变化的时候，那么你会不会生忧悲恼苦啊？那一定会的吧啊，忧就是忧虑了，悲就是悲，就是悲哀啊，然后就是困扰烦恼啊。那通常忧悲恼苦啊，缘起里面的忧悲恼苦，那么可以配合愿证慧爱别离求不得啊。那么他说是的，其坦啊，那受想行识也是这样啊，就无蕴了。那又问佛陀，又问啊，先确定他一个一个确定了啊。那他说，如果这个人对他的身心，对这个身心没有贪爱啊，没有贪爱啊，这里就是贪欲念爱渴，没有贪爱。那么他改变的时候，身心改变的时候，那么他会不会生忧悲恼苦啊？那么如是取坦，如实无疑，不会，他不会生忧悲恼苦啊。那这个我们可能不知道啊。那么比如说，好，那么比如说啊，这棵树是很名贵的树，假设这棵树是很名贵的树啊，那比如说1000年的金丝楠木好了啊，非常贵，一棵价值几千万。现在他生病的时候，你会不会很紧张？会。假设这棵树是随便的那些没有用的树，早就把它想要把它砍掉了啊，就他生病了，你会不会害怕痛苦？还不会，因为你没有欲贪爱念渴。很简单啊，任何一个东西都是这样啊。那么这个东西对你来讲没有意义，没有价值，你根本就不执着它，有没有对你来讲都不是问题。今天它变没有了，它变有了，你会不会心情上有变化？
不会。啊，那如果你非常执着这个人这件事，有跟没有，对你就产生很大的改变。啊，我就举一个例子了。啊，有一天有一个人来跟我讲，啊，那时候不知道发生什么金融风暴，啊，然后那个好像美金还是欧元跌得很厉害啊。啊，他就说，哎呀，我最近损失了好几百万。啊，美金涨了，又美金又跌了啊。啊，我账面上就损失几百万。嗯，我无动于衷啊，因为我又没有美金。你涨到多高跌到多低，我没有损失啊，对不对？啊，就是说，所以这个就是说，但是如果你存一百块美金，存一百万美金，那又不一样哦。啊，一百万美金它跌一脚，哦，你就损失好几十万了，对不对？啊，那如果是一百块，那也没差，反正我又没有多少钱。好，如果你有一百万或五百万美金或一百万美金，好，那么它跌个一块，不要说跌一块，跌个一脚，啊，你就损失很多了。然后，那你看到，哎，看到报纸，你就是没有报纸，你自己会去看啊，这个美金又涨又跌，对不对？一样啊，它跌的时候你就很高兴，啊，像股票一样，我也没有股票了啊。那么啊。我最多的是发票了啊，我有发票了啊。那你跌得很高的时候，你心就会随着它动荡哦。啊，跌很高就很欢喜，那升很高就很欢喜。那跌很低的时候，你就至少就算你没有卖，你还是觉得你有损失哦。就算你没有卖哦，你还是觉得你有损失哦。啊，那心里面就有忧悲恼。那么一样嘛，这个就是对这个东西、这个人、这件事，那么有所谓的欲贪爱念可，欢喜赞叹懒着兼著。啊，基本上是这样。那么假设没有啊，那它的变化并不会让你以为苦啊。佛陀也举这个例子嘛，说奇缘金色，你看奇缘金色那个树叶掉了，你们有没有感觉啊？没有感觉啊，它本来就会掉啊。啊，掉了有什么感觉？那有人把树砍了呢，你有没有什么感觉？啊，也没有什么感觉啊。啊，那树太多了，砍一棵树也没关系嘛。啊，但是如果那一棵树是摇钱树呢，哦，那就不一样了，对不对？啊，那一棵树刚好是果树。那一棵果树刚好是你最喜欢吃的水果，被砍掉了，那就不一样了。因为你对那一棵树有什么？有欢喜，有赞叹，有懒惰，有欲贪爱念可啊，是不是？你每天都在巴望，哇，要成熟了，要成熟了。哪里知道明天想要去摘，今天人家就把它砍掉了，你会不会很生气？会啊。我有一次也是这样，我在福远的那个当教务长的时候，然后我后面我住的那个疗房后面有一块小块的地啊，我就把它整理做花园啊。我常常会做这种，我就我喜欢种花，我就把它整理做花园，拔草啊，然后呢我自己一个人去那边做，自己课余的时间去做，然后种了很多小花啊。后面春天来的时候，我开花开得好漂亮，我每天都去那边小小幸福一下，你知道吗？那个是我的幸福花园啊，自己自得其乐，真的在那边种种啊，开的哇，开的整片是花。那我每天就去那边看一下花，拔一下草。有一天早上，我就再去看，哈，所有的花都被砍掉。我就觉得，哎，怎么把所有的花都砍掉？我就去问，到底是谁砍的？到底是谁砍的？啊，后来就找到了，有一个同学就说，啊，我说你为什么要把那个花砍掉？啊，那个太花了，不好看。我好生气哦，欲贪爱念可，有没有？他没有，他觉得绿色好看，花太花了啊，太花了不好看。哎呀，我说你不拔草，你拔花做什么？而且你什么时候不砍，你就正在开花，我正在欣赏的时候你才去砍，哇，那时候好生气哦。一样，为什么？你对这种花有付出啊，啊，那你对自己也有付出啊，不断照顾它，不断照顾，欲贪爱念可。所以当它产生变化的时候，哎，你也不晓得它会有这样变化，而且你不知道，你不会晓得说哪有人专门在开花的时候砍花的。那个整片花园呢，差不多大呢，差不多就这个讲台这样大，就这个范围，就这个讲台的范围。那我就种很多草，在我疗房后面，印象非常深刻啊。那我就想不通，你什么时候不砍，你就开花的时候来砍啊。那为什么没有人不喜欢花的啊？啊，没有人不喜欢花，为什么就遇到你不喜欢花，给你看见就把我砍掉了呢？啊，让我从此
本来天天有幸福的，现在天天很辛苦啊，想到心里面就怎么样啊，就很气恼很懊恼啊，骂他又不是，不骂他又不是啊，那开始种到要开花又没有了，因为骑过了嘛啊，这所以你看这个就是一种你欲贪爱念可啊，你常常你日常生活里面有没有这种事？有，我告诉你铁定有啊。那这个时候你起烦恼的时候你怎么想？你就会一直怪那个人，对不对？你会不会说哎呀我对这个花太执着了，会不会这样想？不会啊，因为我付出，我本来就是看见它开花的啊，对不对？可是你要知道世间无常啊，真的啊，它不是照你的意愿在走的啊，那你的苦都是从哪里生出来的？就是这样生出来的，其实日常生活里面都可以体验到了，只是我们有时候看佛法好像跟我没关系一样，其实都有关系，因为他就讲出你真正的问题所在嘛。那你以前不懂，现在看到了这个，你就会想到哦，我以前也是这样，我以前就是那个刹车泥见齿啊，对啊，你就执着啊啊，那所以他就跟你讲了、啊，你的欲贪爱念可啊。那么假设啊，当然我就是因为我喜欢花，我才去种花的嘛，我种花就是为了看见它开花的嘛，对不对？今天它，我也知道它会凋谢啊，我也知道它会凋谢。可是我看见花，看见它凋谢的时候，我会这个叫做正常嘛，对不对？它正在开花的时候，你把所有的花都砍掉，我觉得这个叫不正常嘛，这个叫不正常吗？从无常法则来看，它也是，它本来也有意外的。我告诉你，是不是？你不是说从出生到死亡，活到80岁死，这个叫正常？没有，有30岁就死了，20岁就死了，对不对？啊，你不是说啊、我努力赚钱，我就会过好日子？没有，有些努力赚钱也过不了好日子的。有些不努力赚钱也过好日子的，对不对？那所以你所谓的常无常，你要了解什么叫做无常法则啊？它随时在变异，而且不随着你的意愿在变啊，它是随着因缘在变啊。那问题是我们又不知道现在因缘走到哪里，会不会变啊？对不对？所以你一定要深刻的体认这个无常法则。那么它在变的时候，你马上要知道。变到你不喜欢，跟你的落差有很大的时候，你就知道，哎呀，真的是诸行无常啊！啊，诸行无常是诸行无常，还不能做到诸法无我，真的。但是你慢慢可以哦，真的，你就是这样不断看世间的无常，看世间的缘起。久了，你真的心比较自在，心比较自在，并不是世界变得你所想的那样，而是不管它怎么变，我都能理解。我都能接受，真的就开始变成这样，不管它怎么变我都能理解，缘起就是这样，我都能接受，无常就是这样啊。所以有时候我常讲嘛，啊，不管你遇见恶因恶缘恶人恶事，众生就是这样，世间就是这样，世间是看人世间啊，众生是愚痴无闻凡夫啊，本来就是巨夫凡夫啊，世间是这样，众生是这样，修行就是这样，要面对这个，了解这个，接受这个，本来就这样啊，不然呢？不然什么叫修行？修行就是要深刻的看到世间无常，是不是啊？那世间就是这样，众生就是这样啊，烦恼就是这样啊，修行就是这样，你会接受，你会理解，当你能够接受一切的时候，你就不会因为一切而什么忧悲恼。真的，那这个要慢慢想，慢慢想啊，而且要常常想，常常想。我们境界很多啊，常常在考试，真的是境界很多。那这些境界有时候你会有深刻的反应，有时候不会有。但你如果能够看到一切境界啊，那么你都能够看到无常，进而想到无我。山河及大地怎么样？尽若法王身。真的就是这样。那知道是知道，但是知道跟做到之间就是渐渐修渐渐修，知道跟做到之间有距离，但是因为你的修行把这个距离越拉越近越拉越近，你做到的就是你知道的，你知道的你就是你可以做得到。那我们现在还没办法嘛，就算我也没办法啊啊，知道是知道，但不一定做得到，但不一定做得到，未来如果继续这样做，那么你就可以做得到，你知道你做得到，但不是现在，现在修炼还不到，所以就是要这样修啊，就是要这样修，不断从无常无我去修啊。
那么慢慢慢慢其实都可以，跟年纪没关系，跟性别没关系，跟有头发没头发没关系，真的啊。但是你如果会想的话，你如果会想，就是你会思维，先有这种观念，然后你会思维，而且你会运用，那么你会发现到佛法在你的内心渐渐稳固，渐渐稳固，非常坚固啊。那坚固就是在匆忙的时候，在困境的时候，在别人都会忘失的时候，你还不会忘失，就是儒家讲的嘛，造次第一次，颠沛第一次嘛啊。那么这样的话啊，那么基本上你大概就是会开始感觉到什么叫做自在啊。虽然还没有照见五蕴皆空，但是你会觉得你比较自在啊。好，我们再往底下看。所以他这里讲啊，他说确实是这样的，如实无语，假设你不执着，那么它的变化并不会让你产生忧悲恼苦。假设你执着，那么任何一个小的变化都会产生忧悲恼苦。很简单嘛，这个绳子绑在你身上，这个绳子一拉，你的皮就被拉紧啊。那有五条绳子就五个拉紧，那么执着越深就绑得越紧，绑得越紧稍微一动就很痛啊。那如果绳子不绑在你身上，无名为父啊，无名所缚，爱结所系，有没有？爱结就是欲贪爱念可嘛，绑着，那绑越紧，就是那个爱的层次越深，执着越深。如果你被一条绳子绑着啊，不管是啊木头，就是铁做的、金项链做的一样，只要是绑着，它一扯你就会痛，绑着已经绑到很苦了，稍微一动下你就很痛哦。那现在没有绳子绑着你，那个绳子再怎么热，你不会痛啊，对不对？你没有被绳子绑住啊，那个爱结就是绳索啊，那么没有绑住你。那么不管啊，我们被绑的东西可多了啊，在五欲里面啊是五条绳子。那么这个一样啊，你爱你的家人，爱你的眷属，爱你的国家，爱你的民族啊，同样都是啊。但是他一旦被绑一动啊，他就会产生痛苦啊。举个例子，这个迦毗罗卫国被琉璃王屠杀，迦毗罗卫国被琉璃王屠杀，佛陀屠杀完了，城破了，人死了，满地尸体啊。佛陀带着阿难去迦毗罗卫国看一下情形，阿难一面看一面什么触目惊心，感到什么，哎呀怎么这么惨，怎么这么惨，好苦，怎么这么惨，很多都是他认识的人 啊。那佛陀只是这样看啊，阿难平常佛说过的法他不会忘记，就是非常清楚不会忘记。但是那个时候佛陀就跟他讲，阿难其实要叫阿难修空三昧，就阿难我常住空三昧啊。他就是，但是因为阿难的心哦被那个景象，因为他爱这些人嘛，他今天如果去看那个蚂蚁窝食人片人，他会不会这样？不会，蚂蚁打仗也这样嘞，真的那食人片人啊，但是他不会这样啊，但是他就是那些是他的家人，他有爱啊，所以阿难看到触目惊心，佛陀跟他讲的话，他有一点点不太记得。后来他才问佛，佛陀，你刚才是说你常住空山没事吗？他忘了那个心啊，其实是一样，你只要有执着，但是佛陀一样是他的家人啊，但佛陀不会有执着，他知道这个一切都是什么，即使这么大的整个家族被屠杀啊，然后佛陀心也不变。他这个是一个境界哦，人事物的境界改变了啊，即使佛陀也想努力去阻止，但也阻止不了啊。但是阻止不了他怎么样，他接受，因为缘起业力是这样的啊，他也不会痛苦，但是他知道这一切是这样的。但是阿难也知道，阿难怎么会不知道啊？阿难也知道，但是他情感上他还有执着，还有绳子绑住，扯动扯动扯动，看到哎呀这个不是我那个旁边的那个什么伯伯吗啊，又扯一下，那个又这个是谁啊，又死了，这么可怜，又扯一下啊，这是我的家人，这是我的国家，是什么，又扯一下，就这样心就怎么样，这边动那边动。那我们六根在六尘里面就是这样嘛，触就触聚受想思，触就有触动啊，动就是心动嘛，那个受想思就是心所嘛啊，就是心 啊。所以跟尘世就看见的这种境界，跟你的无名贪爱夹杂在一起，那么这个是你不爱的，那么它变化啊。那么假设这棵树是你很喜欢的，
他被砍了生病了，你就会有点可惜，这棵树是你不喜欢的，刚好被砍了，你就会哎呀找够脚就再砍了、啊、就变成这样，真的、啊、所以他还一样是你的心随着他不断在动。但是如果你的心不管没有喜欢不喜欢，没有喜欢不喜欢，那么它存在不存在，你只是法尔如是，因缘如是，真的啊，你的心是平静的。所以二十一讲嘛，六路出常对，不能动其心，心常住坚固。坚固什么？地观法生面，就无常的法则在你的内心是非常坚固的。那么你看到的一切人事物境界，你都会这样想。要训练，要训练，这真的，这大家回去之后，也会有很多境界嘛，也会有啊。那么，不管是看到自己，看到别人，遇见什么事啊，那么你基本上都能够把无常法则带进来啊。那么久而久之啊，那么你会有那种就是观念上就是的变化啊，那你会发现到你看待一切事情的角度不一样，所以你的烦恼就变少了啊。好，我们再往底下看。所以啊，他又跟他讲啊，他说这个佛种居士啊，再举个例子给你听啊。假设有一个人啊，似乎就是一个人啊，身因重苦，因就是遭受了啊，就是身体啊，那么有种种的病苦，那么经常啊常与苦聚，就是他生病了。啊，而且这个病哦，让他一直受苦，彼苦不断不舍，当得了佛。假设啊，简单讲，这个人生了一个很重的病啊。那举个例来讲啊，那么以前我常常闪到腰啊，现在没有了啊。闪到腰非常苦，那稍微动也苦，不动也苦。你躺在那里比较不苦，但是你不能一直躺啊，一直躺压着这个屁股也会痛啊啊，所以要稍微翻一下。那翻又会苦啊，因为他的神经痛，他那个是腰那个神经痛，闪到就很苦啊。那走路也苦啊，那你不走路好一点，但是你不能一直走啊，那会酸啊，所以他要上个起来，他走就苦，动就苦啊。那么假设他没有医好啊，那么那个苦是不会断的，就一直很苦啊，一样。那么所以常与苦聚啊，就一直苦，一直苦啊。那你要吃饭啊，吃完饭要上厕所啊。那你说，那为了不要上厕所，不要吃饭，不吃饭也会苦啊，肚子会饿啊，啊，那吃完饭你要上厕所，那个腰闪到要上厕所，真的是非常辛苦啊。那么包括你喉咙痛、呼吸啊，像那恶鬼、咽喉鬼，不吃又苦，吃了也苦啊，一样的道理。那么这个苦一直在，只有苦多苦少啊，没有不苦的时候，真的啊。那么彼苦不断，假设这个问题没解决。这个问题没解决啊，这种苦没解决，不舍就是没有解决了，不离不断不舍，那么会不会有快乐的存在？不会啊。所以世间的人基本上是生死苦里面没有不苦的，少苦为乐啊，才会这么讲啊，是以少苦为乐啊，没有不苦的。好，因为常常饥饿苦啦，什么苦一大堆啦啊，生老病死怨憎会爱别离求不得啊，那实际是少苦为乐了，真正的乐其实也没有啊。那么打眼啊，不也取谈啊，一样啊，就是你生了这个病一直让你受苦，那么在这个病没有解决以前，没有消除以前，你的苦是不会消除的。好，那么这个是先跟他说。好，那么也是这样啊，他说这个佛种居士啊，身体遭受重苦，常常因为啊，就是深深的重病啊，那么常常以这个病为苦啊。我只是举例这个病啊，老也是这样啊，一旦老了啊，这个就那做啊一样啊，那么就是常常在受苦，这个苦如果不断不舍，就没有办法得乐啊。那跟他确定一次啊，因为他说当得乐佛啊，他说会有快乐吗？没有啊，是的啊，你因病你。因苦的常常受苦的人，这个苦没有解决之前，乐是不会升起的，因为心就一个嘛，啊，不是苦就是乐嘛。那我们是苦乐参半嘛，啊，有时候苦，有时候乐。但是因为这个苦一直在，所以苦没有消除的时候，你是不会有乐的。那么佛种居士啊，就是这个尼犍子，萨遮尼犍子。那么再给你举一个例子啊，有一个人拿着斧头入山。
要求坚实材，要拿一块比较坚硬的木材了啊。那么他看到啊，前面是苦故无我啊，这个其实就是啊，这个没有实在的啊，没有实在的这个我啊。他看见一个芭蕉树，宏大雍直啊，芭蕉树很少歪的，芭蕉树都是直直的，跟香蕉一样啊，都是直，而且它大是很大的哦。有的像树一样那么大，有的芭蕉树像树那么大，非常大。但是一般的像我们台湾香蕉很多嘛，啊，那么它基本上可以这么大。以前象形石也种很多，啊，然后它都是直直的，没有歪的。歪就是它整枝也歪的，因为它就是这样长直起来的。那香蕉这种植物跟竹子一样，竹子开花就会死，香蕉结果之后就会死，啊，它就没有办法，它就旁边要长一个新的新的。那竹子开花就会死，香蕉结果就会死啊，那就另外长一颗了。好，那他就问他啊，那么这个人啊，那么看到芭蕉树非常的大啊，就断其根叶啊，他以为是一个树木啊，那么标坡其皮乃至穷尽都无坚实啊，他把那个外皮剥掉，他是一层皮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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包起来的，一层一层剥掉就没有了啊，就没有了。啊，就算他没有剥皮，他把那个树根拿回去没多久他也是烂掉，因为它都是水分，它没有坚实的部分，没有实在的部分，跟一般的木头不一样，跟一般的木头不一样。好，所以啊，他就说啊，你也是一样，就是你讲的都不实在了，一层一层跟你论论到最后你就知道你的说法不实在啊，其实是这样啊。好，那么所以他说，那么火种居士，你也是这样自立论端，我今善求真实之意啊，就是不实在啊。那么有时候我们有时候讲无我，有时候有用芭蕉来形容啊，像观五蕴有没有？五蕴色如巨墨，受如水泡，想如羊焰，形如芭蕉，有没有？就是你的想法一层一层。那么芭蕉也用来形容这个心不实在，没有坚实的，就是他这个心基本上是根尘是合而有的，一层一层的啊，那么它并不是实有的，形如芭蕉，似如幻化。所以芭蕉也来观，用芭蕉这样没有实在来观无我啊，也有。那他这里是说，你的论意，你的论点，你所执着实有的那个我，你所执着实有对的地方，经不起一层一层的推敲了啊，经不起一层一层逻辑的这种推敲，发现你的论点根本就是错误的，不实在了，不是真实的了啊！其实是这样。那我们说佛法也用芭蕉来观无我啊，观无我，形如芭蕉嘛，如芭蕉树也啊。好，那么我们因为时间到，就先讲到这里，下午再来从啊，从这里开始说哦，就非常多啊，就非常多。最后一部经啊。